OK，今天我们来学汉语一遍。你们看看呢，这个字，老我语是这个棒，怎么读呢？中文呢怎么说啊？OK，那我们来一起看看，老我语呢是这个，但是中文呢怎么说啊？怎么读？OK，我们来一起看，鸡鸡 OK，中文他说的是，老我有是这个，他说的是鸡，那这个呢怎么说？OK，鸭鸭 OK，这个他说的是鸭，猪猪 OK，这个他说的是猪猪 OK，老我有是这个狗狗 OK，这个是狗狗 OK，老我有是这个牛牛 OK，这个是说的是牛，老有的是这个水牛水牛水牛 OK，这个是水牛，老有呢是这个马马 OK，这个是他说的是马 OK，老有呢是这个 OK，今天我们学到这里，再见。